番茄牛腩汤。牛腩切块，番茄顶部花十字，倒入开水烫两分钟，剥去番茄皮，切片。姜一块切片，大葱半根切小段，香菜一根。锅中放入适量清水，放入牛腩、姜两片，料酒一勺，煮开，撇去浮沫，捞出待用。锅中放入适量油，油温烧至五成热，放入姜片、大葱段，放入牛腩、番茄块，翻炒两分钟。倒入汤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小火炖煮两小时，调入盐一勺，鸡精半勺拌匀，盛出撒上香菜即可。